我和姐姐是双生子，在众人眼里，我们从出生开始就在较劲，连娘亲都说我们是天生不对付。随着我们渐渐长大，我们都深知在一个领域只能有一个最强的人，所以刻意避开彼此的锋芒。姐姐文章写不过我，便开始钻研兵书；我自幼体弱，武功敌不过姐姐，便学着算计人心。直到及笄那天，宫里头来了赏赐，一只是皇后娘娘的双头凤钗，一只是贵妃娘娘的金丝蝶舞簪。两位娘娘并未指明说赐给谁，宫里来的内侍也只是说叫我们挑选。我和姐姐对视一眼，心下了然。皇后娘娘膝下有三皇子，是嫡；贵妃娘娘生养了大皇子，是长。差事定情物，三是迎妻礼。不过既然是挑着吉吉日送来的，那就还有缓和的余地。今天不过是上位者给我们的预示罢了。爹爹在朝中根基深厚，权柄过剩，家里必定有一个女儿要入宫。看样子现在皇家是两个都想要。我看着案盘上的两只珠宝，悄悄拧着帕子，到底应该怎么选呢？选了等于默认归宿，拒收又是大不敬。我们两个并着肩，姐姐轻轻扯了扯我的袖子，我立刻就懂了。我替姐姐先上前一步，摸摸这个，又瞧瞧那个，像极了没见过世面，两个都喜欢难以取舍的模样。我把他们俩一左一右戴好，俏生生地问姐姐：“姐姐，小花戴着好看吗？”姐姐把它们全都扯下来，怒不可遏。柳如画，东西是送给整个相府的，你庄园里珠宝首饰够多了，就非要与我抢这两只吗？我瞬间柔弱委屈起来。